对，嗯，我们要加这个嘛，对不对？对对对，它有额外的那个软件包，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软件包是什么 release， 然后是点 next， 对对对，这两个才找得到去印。对对对对，然后再用 DNS install Gini， 然后就把它附加的那些都加上去， okay. 然后就可以开了，而且刚刚看是有 terminal 的，对啊，对，这样就应该是 OK 了。对对对。只是我现在在弄另外一台，就是另外一班的60162的时候，它是会有这个，就是他说没办法显示，它有安装成功，只是他说没有办法显示。对，所以我现在还在找。250我已经装好了。老师说250的 Gini 我已经装好了。对对，刚那个是250的 Gini。对。然后这个你重开之后看可不可以？对，我刚重开了一次，不行，就对，还是那还要装一些，我再去装就好了。好，要装一些那个 extern， 好像就是从就是 package， Windows 显示，对对对，对，好，换这个 X11 它就没办法运作了。好 ，OK， 了解，麻烦老师。然后我去查一下那个马提尼，他们都没有特别在描述水在马天尼山之中的那个，我现在找到现在只有这一篇，他就只有说法，就在马天尼山中，他已经把水变成一个单个粒子这样子，然后他说他描述是说已经不会再发生那个冻结的问题，就是我找到现在只有这一小段在描述这件事情而已，然后。另外就是之前查说也有其他人有这个问题，然后这个他们作者回复是说，他说不是模型的问题，所以可能是当初设就是，我们设计的系就是环境可能有问题这样子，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就是我一开始在做的 NVT 跟 NVT 就影响到它那个结构，然后结冻之后。但老师是说，如果环境是对的话，应该是要能够把它解冻。对啊，对啊，没错。对，只是现在好像怎么弄都没有办法。对，就是，而且我看我原本的设计跟现在好像也没有说差很多的。就是有一个地方就是有改的，就是我原本一开始有，在做 NPT NVT 之前，我有先做一个 rigid， 然后最后不会冻到水嘛，对不对？对对对对，然后我原本没有把它 unfix 掉，然后又设了一个 rigid 这样子，然后我之后，然后我没有把它 unfix 掉之后的那个设计，它的水就会解冻，但是我把它就是 unfix 掉之后，再另外最后再做NPT 的。对，在做 NVT 的时候，我再另外设一个 rigid small， 然后这个环境就不会水就不会解冻。只是如果是拿解冻的结构来跑的话，就还是一直维持在解冻的状态。对，现在遇到问题了。你现在读进去的 data 就全部只有水吗？一开始读的 data， 一开始读的是有 S protein 的，然后我是用 delete atom 把 S protein 给去掉，然后再来跑 NVT 跟 NVT。对，那你出来的 data 呢？你可不可以 delete 完之后马上把 data 出来，里面就有水。好，然后就用那个，你把所有不相干的都把它先 mark 掉，就纯 run 水。当做你这个系统吧，就是要模拟水的。OK， 那这样因为以前人家没有这样做，搞不好城市码之间互相打架，造成这样的情况。对，应该有可能。那老师这样，我还要再给他温度吧，还是就让他用原本的温度吧？好啊，就300啊。就还是给他一个 velocity 这样子。你把其他的什么 constraint 全部都先把它关掉。好。对，对，之前我之前都是。只有用删掉，就是 delete 来看。对，好，那我就再去试试看。对，然后我之后又再，我是再重新跑了那个含有 S protein 的，
然后还是不会解冻，而且就是看下来它的那个解冻的状态，它的那个能量还是比较低这样子。对，所以就是问题还是在。它大概是先弄掉，乱一下，如果还是这样，你再把它打包起来给我。好 ，OK。那水的马提尼山水的参数是只有在它的 library 里面有吗？还是说从文献里面它有列出来？目前只有在 library 里面找到而已，它都没有另外再特别讲，就是没有在那个它的期刊或论文里面讲到。目前都只有找到这个叙述而已，然后它的参数就只有在那个 ITP 档里面有，就是有显示的。对，那其他地方都还目前还没，我目前还没找到。对，它只有在这个它给的那个 ITP 档里面有而已。对，这个，他说原本。好像是说原本的水，其他的设定应该都跟原本一样。凡德瓦参数在哪里？对，不跟其他的。哦，是指这个吗？就是他们的作用的。对，转档头都有确认过。好，那就是只能再试试看那个。好 ，OK。那我就报一下 paper。然后今天这篇 paper 它是针对一个 NSP 10的，它是说这个成分在。他们在病毒复制的过程中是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一个重要的角色这样子，所以他们是针对这个 NSP 10，它会激活其他的，它可能是一个蛋白酶，它会激活其他的，就是在复制过程中的一些蛋白，能够活化它们。所以如果他们是认为说，如果能够抑制这个 NSP 10的话，是可以让他们阻止他们，就是让病毒没有办法在人体中复制这样子。对，然后他们是从一个。Zinc 的 database 里面来找出能够抑制它的药物，好来达到来达到抑制那个 COVID-19 的效果这样子。然后他们在做docking 的测试的时候是用 Schrodinger 的那个程式，然后他们来计算那个 binding energy 是用 MNGPSA。然后是用 OPLS31 的 force field， 然后他们是用 GROMAX 来做模拟，然后他们的环境是先用 NVT 加温到 310K， 然后再用 NPT 平衡在一大气压，然后做100 nanosecond 的 MD， 然后他们是最一开始先用一个叫 DGSS 的应该是就是网络的 server， 然后来做那个 binding site 的预测，然后他们是最后是从六个部位里面找了选择这个 P0， 因为他说这个部位的表面积最大，然后他的 docking score 也是最好的，所以他们是选择这个 P0 来做投药的部位，然后来跟药物做 binding， 然后他们从这个。然后他们从170,000种的药物中，他们应该也是用那种专门做 docking 的那种软体，然后来对，现存的骷髅都来做一做。对，然后跟那个
那个 NSP 10做 docking， 然后再粗略的计算他们的 docking score， 然后他们是选择了他们说是结合能的截止点位，就是只要低于负八的docking score 低于负八的都拿来做测试这样子，然后他们最后是选出了15种药物，然后对这边就是他计算出的那个 docking score， 然后他们这个的 glyc energy 应该就是像那个 free binding energy 吧，就是那个结合的最低能量，然后最后再用 MNGPSA 算计算出来平均他们的。你觉得他有做实验吗？这个只有模拟而已。OK， 那他最后怎么去强化说他预测出来的有可能是对的？他们最后就是有，因为允德做的杨文蔚是不是还没办法做，还没空做实验？哦，他们是就是看了他们的那个结合过程的那个研巧啊或氢键的方式来判断他们的那个结合的过程这样子。对对，那他在砍孤卷的时候有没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虽然实验还没做，但是他们这些其实是有足够的信赖度？他们好像都是针对说就是结合能力的方向来做说明，就是说，然后还有看那个 RMSD 跟 RMS， 就是他们结合后的稳定程度，然后来增强它的那个可信度的感觉。对，现在看到这一篇大概是这样子。OK， 对，哦，对，然后他是说，对，他们还是有把那个可能容易被肠道消化的挑选出来，然后还有容易产生副作用的一些药物来挑选出来，就是把它去掉，然后剩下最后选出了四种，就是第一、第三、第四、第五名来，然后来做 MD 这样子。大力，对，就做一个 next 大力。对，然后就是再对这四种做计算 RMSD 跟 RMS， 然后就是可以看出他们的就是。RMSD 可以看出，就是第一名跟第三名的药物是较为稳定的，对，因为他们的结合能力是较其他更高的、更好的。然后他们说 ，RMS 可以看到一些轻微的波动，但他们是认为说这个波动是还是在稳定的范围内的，对。然后他们的结论就是说，就是藉由他们的这个模拟，可以让，就是可以，他们是说可以确认说 NSP 10。抑制这个部位的话是有机会来达到抑制那个 COVID-19 的效果这样子，然后还可以促使别人再多研究这个 NSP 10，就是作为抑制 COVID-19 的目标这样子。对，然后他们说还要再经过真的测实验来测试，然后才能确认。那